哇，这个火龙果长得也太好看了吧！嗯，真香，要不要把它吃了呢？咦，不行，这吃火龙果要有点仪式感呀，我去洗个手，洗个脸。这个火龙果的味道也太香了吧！这个呀，肯定是大仙的，要不然我帮他打开看看，里面是红心的还是白心的？哇塞，红心的，这个颜色也太好看了吧！嗯，好香啊！要不然我先替大仙尝尝。哇，太好吃了，嗯，再来一口吧。哎，这怎么没水啊？算了，去厨房里面洗吧。吃饱了。哎呀，怎么就剩这一小口了？嗯，这一小口大仙肯定也不吃，扔了也浪费，要不然我用它做块起泡浆。对，就这样。差不多了，现在把火龙果放进去。你怎么来了？大仙，我来找你玩呀。哎，我的火龙果呢？火龙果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一来的时候这桌子上什么都没有。那你的脸上怎么回事呀？脸上？哎，大仙，是这样的，今天啊我用洗洁精洗了脸，是不是特别的好看？啊，好看什么呀？你的脸那么红，肯定是偷吃了我的火龙果。脸上？那是因为我今天早饭吃的是西瓜。西瓜？胖妞，不用再捂了，我已经看到了，不仅偷吃了我的火龙果，还用火龙果做成气泡胶。这个，好吧，大仙，是我偷吃的。胖妞。